欢迎女王昭华姐。我叫殷昭华，本是全球射击比赛冠军，不料摔下领奖台，竟然穿越成了大赵的傻子公主殷昭华。太子殿下，长公主正在沐浴更衣，您不能进去啊！太子殿下，太子来干嘛？幸好我听力过人，否则要被发现了。原主的二妹，她不是和亲去了吗？古代皇权集中，为什么公主也会惨死啊？我还是装傻好了。妹妹，你怎么躺在地上？地上凉，你快起来，会得风寒的。姑这个傻妹妹，倒是生得一副好相貌啊！送去和亲，北疆王一定大喜。去和亲死路一条，不行，我得想办法活下来。太子哥哥，你不要找昭华姐姐和亲好不好？昭华姐姐那么笨，肯定会像二姐姐那样被欺负死的。昭月马上就长大了，昭月可以替姐姐和亲。公主和亲，天经地义，更何况是你姐姐这种痴傻的坏坯子。送她去和亲，也算是给她找了个好夫家。狗屁的天经地义，女人的价值难道只有嫁人吗？来呀，把她送去北疆使节处。不要，我不要，我要和太子哥哥还有三妹妹一块玩。你敢违抗姑的旨意？嫁人好像也不需要送。来啊，把她的双腿给我废了！难道我的公主生涯到此为止了吗？住手！他就是郑国将军裴长风，原主指腹为婚的青梅竹马，不仅长得帅，还是个双开门啊！裴将军，看来执掌羽林军还不够，现在连皇家事务都敢插手啊！太子殿下，微臣不敢。微臣只是看到歹人对公主无礼，出手相助。就是你欺负女人，羞羞脸。公主和亲乃是我大赵传统。哦，没错，这尹昭华虽然痴傻，倒也算生得前凸后翘。裴将军是想先尝尝滋味？裴将军，你若能悬崖勒马，归顺于姑，姑就将尹昭华给你玩个够。小的也送给你，如何？大赵并非没有能力与北疆一战，今日送一女，明日割一城，换一息安寝。殿下这是在养虎为患。裴长风，你敢教姑做事？若能免战，别说区区一个公主，就算是牺牲10个公主又何妨？太子哥哥只会躲在女人的身后。给我把她送去北疆使节处！我看谁敢动！报，禀太子殿下，北疆迟迟未见和亲公主，现在宫门外叫嚣问责。陛下命您即刻前往太极殿议事。尹昭华，我早已和白狼王达成了协议，今日的亲，你不嫁也得嫁。北疆掳杀我，大赵和亲公主，辱我大赵的脸面。诸位爱卿，此番是战是和呀？陛下，大赵近年国库空虚，若贸然开战，只怕会有碍国本，还是让长公主和亲为妙。是啊，长公主本就痴傻，将她送去和亲，与那粗鲁蛮子也算是良配。陛下，朝内除了裴将军外，再无良将。若是再让裴长风执掌北征兵马，恐怕会拥兵自重。可是昭华毕竟是大赵的长公主，陛下，
您不仅是长公主的父亲，还更是大赵万千子民的父君呢。好，那就让昭华即刻前往。儿臣愿领兵，踏平北疆，踏平北疆。这傻子怎么突然如此气势？难道他一直在装傻？逼死了二妹，现在又想送我去和亲，看你们瞧不起的傻子，怎么把你们玩死？父皇啊，父皇，父皇，他们说北方全是这么大的马和羊，儿臣要骑大马。不准胡闹！殷昭华，你好大的胆子，敢在太极殿胡闹，还不快给我滚下来！堂堂大赵长公主，竟然是个傻子，这有辱国风啊！陛下，北疆人向来凶残，若是让长公主去和亲，怕是九死一生。臣请出战北疆。我大赵如今国力空虚，经不起一战了，此番还得委屈我昭华了。哼，我呸！你个老逼灯，自己怂就让自己女儿去送死，你个老混球！殷昭华，只有你死在北疆，姑和母后才能安心。来人，把长公主带去北疆使节处。不行，得想个对策。太祖皇帝诏谕在此，谁敢造次？玉诏在哪儿啊？说了什么？拿出来给我们看看啊！太祖爷爷刚刚附身了。他刚刚说大赵只知道送钱送女人羞羞脸，再这么下去，他就从天上下来惩罚你们。荒谬！太祖皇帝已故去多年，岂容你在此招摇撞骗？陛下，公主定是不愿和亲，才再次满口胡言。长公主，不要再胡言乱语了。谁让你是个女子？和亲就是你的命。太祖爷爷还说了，你们这群怂的、软蛋、不要脸的，再这样下去就自己抹脖子谢罪。满嘴谎话！你要是真有能耐，你就把太祖皇帝给请出来，孤倒要看看有哪弄小鬼敢冒充太祖皇帝。哼，老封建，姑奶奶让你们见识下什么是现代科学。哼。殷昭华，不管你是装疯卖傻还是装神弄鬼，都没有用。别说太祖皇帝仙逝多年，就算今天他老人家亲自显灵，也改不了你和亲北疆的命。陛下，为了大赵，还请长公主速速和亲北疆。请长公主速速和亲北疆。罢了，来人！哎呀，这怎么还没有好呀？小月呀，你如果再搞不定，姐姐的小命就完了。太祖爷爷说了要收拾你们，尤其是你，小雪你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把他给我带下去！迎娶？太祖皇帝显灵了！你们看，太祖爷爷他显灵了，谁找你了？太祖皇帝？迎娶，你可知罪？难道长公主真被太祖皇帝附身了？臣裴长风叩见太祖皇帝。叩见太祖皇帝！儿臣迎娶，恭迎太祖皇帝驾临。迎娶，你身为大赵国君，任由北疆欺辱大赵，你只会躲在女人身后享福，简直是大赵的懦夫。不，儿臣知罪。迎昭华携天命降世，兼任赵国崛起重任，理应封王封地，但是你却要派他去和亲，简直大逆不道。儿臣谨遵太祖皇帝遗旨，和亲之事就此作罢。你最好做到你说的，不然朕就让你下来陪我。不，差不多了。
父皇，你们在玩什么呀？怎么都跪着，儿臣也要玩。果然学好数理化，走遍古今都不怕。区区远水丞相就把你们吓成这个样子了。昭华，你太祖爷爷说怎么对付北疆了吗？当然了，太祖爷爷说了，让昭华居镇守平阳边疆，把北疆人都打光光。留在宫中，迟早被太子害死。不如找一块合适的封地，用现代知识积蓄力量，杀回京城报仇。既然是太祖皇帝的旨意，那朕就不再多说什么了。封地之事，容后再说。和亲就此。赵国皇帝，今年的公主怎么还未送来？是在故意挑衅北疆吗？今年的公主怎么还未送来？是在故意挑衅北疆吗？狂妄小儿！你们赵国是想挑起两国的战事吗？够了，赵华，哎，还不拜见你未来夫君？父皇，太祖爷爷刚刚说了，不让咱们再给北疆送公主了。你们赵国竟敢拿死人当借口，把我们北疆人当作傻子不成？北疆10万大军已在边线，本王命你们速速各让5座城池，另外送3000名赵国女子为奴，否则等我北疆将士攻破大赵，把你们营氏满门的头颅割下来当夜壶！够了，白狼王，我大赵人才济济，如果你执意要我大赵5座城池，朕不介意与你一战。大王，赵国人向来软弱又无力，不如将战事改为赛事，不费一兵一卒，便可大获全胜。那就赌一把，若你们赢了，各地就此作罢；否则，大赵得将边疆5座割让给我北疆。怎么，无人应战？赵国赶紧备出5座城池嫁妆，本王将要迎娶北疆第28位宠妃。白狼王，若你敢再羞辱我们大赵，臣宁死也让你付出代价。昭华要当宠妃了，有这么好的事情，那我觉得5座城池、3000女子还不够，应该10座城池、1万女子。朱可，父皇在此，哪有你这个傻子说话的份？果然是个傻子，竟然拿江山取乐，整个大赵都要被你败光了。赵华，休得胡闹！长公主如此豪爽，便代表赵国与本王击掌画押吧。呸！白狼王，就凭你，也配妄想我们赵国的城池和女子？我与你赌命，你敢吗？贱人，竟敢耍我！哼！找死！你要战，那便战！完了，全完了！白狼王竟然能辕门射戟！裴将军，白狼王真的如此厉害吗？你打不打得过？白狼王是北疆1000年以来最有能力的人，若是我全盛时期出手，有80%胜算。殿下放心，臣定会竭尽全力保护你。哥哥姐姐，你们在聊什么？怎么脸都红了？不要送我！赵国小儿，谁敢应战？谁敢应战？
太子，嗯，可以叫蛮夷。哎呀，父皇，儿臣不是这件事。你们赵国难道都是一群懦夫吗？既然不敢应战，不如现在就向我大江俯首称臣。哈哈哈哈哈！诸位爱卿，谁敢应战，赢了北疆，朕重重有赏。众爱卿，怎么一言不发呀？若是比武输了，殿下必然被送去和亲。父皇，这嬴昭华既受太子皇帝庇佑，肩负赵国崛起之重任，此时此刻正是他扬我大赵国威的好时机啊！太子所言极是，长公主一个傻子，就算输了也与我大赵名声无碍，正好让他认命和亲。不错，自古便有妲己或纣王，若长公主能讨得白狼王欢心，说不定还能给我们几座城池做聘礼。陛下，臣请求让长公主上场。陛下，长公主手无缚鸡之力，万万不可。臣愿一试。昭华，你去吧。嬴昭华，怎么不去啊？害怕了？莫非刚才你是在装神弄鬼？既然敢跟全球冠军比射箭，那我就满足你们。哼，没想到赵国全是一帮窝囊废。兄弟们，拿下赵国！区区蛮子也敢叫嚣！殿下，他难道恢复了神智吗？父皇，好玩，儿臣也想比。赵国难道没人了吗？既然派一个女人出来送死，我可不与他比。赢了，岂不说本王欺负女人？哼！羞羞脸，跟女人比不过，就说不比了。听闻赵国长公主是个傻子，今日一见，果真如此。你这小身板儿还没我家大王公正。嬴昭华果然还是傻的，他可从未学过骑射，竟然自己跳出来送死。既然你一心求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姐姐，我们不比了好不好？昭月替你去和亲。殿下，要不还是臣替你去吧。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敢瞧不起女人，让你见识见识多美的厉害！来人，去朕的宝雕宫。父皇，我有太祖爷爷送的宝贝。这是何？怪模怪样，看着都没有2两重。长公主这是拿了玩具上场吗？哼，天下弓则以重量为限，越重则射程越长，威力越大。我这把神弓乃是用的千年野牛角和东海黄鱼胶，重达100斤，是天底下最好的强弓。哈哈哈哈哈！父皇，这嬴昭华平日吃傻就算了，事关国事啊，他为了出风头，竟然拿个破烂出来比。恳请父皇治他欺君之罪。没见识，太祖爷爷说了，这将比田弓，打敌人的弓百发百中，比角弓强多了。困在皇宫，这完全没办法发挥啊！要是掏出狙击枪，吓死你这帮傻逼！头发长见识短，若长公主输了，还请立即与死谢罪，以重振我皇室威严。还未开始比赛，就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。诸位是北疆派到我大赵的奸细吧？哼！若你赵国怕了，认输也可以。但你大赵毁约在先，必须给我10座城池，与2万女子为嫁妆。如今认输，大赵将会损失惨重，不能认输啊！哎，嬴昭华既挟天命降世，又受太祖皇帝庇佑，肯定不会输的。嬴昭华，这次你必死无疑。我可没说认输，你在别人这里像个乞丐一样要这要那的，我跟你赌命，你敢吗？哼，黄毛丫头，挑衅本王！
长公主居然真的会射箭！哼，在我21世纪科技面前也敢叫嚣？哇，姐姐好棒！好样的！看我不把你射成秃驴！殿下小心！怎么回事？谁对我的弓做了手脚？哼！陛下，长公主弓弦已断，请立即叫停比赛，更换弓弦。不行，你们敢暂停比赛，就是认输。弦断了又如何？谁说射箭比赛一定要用弓？太子估计早已和北疆勾结，还有什么办法？是你们做的手段。卑鄙！这世道本就是强者说了算，我北疆10万大军一令既出，你奈我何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一个女人也配跟本王比试？女人生来就是给男人骑的，我喜欢驯服。像你这样的烈马，你妹妹也是个刚烈的，还是在老子身下叫得死去活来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本王再问你一遍，做不做我的女奴？我殷昭华只有站着死，没有跪着生。你的命，本王今天收了。殿下，我好像知道制胜的方法了。这怎么可能啊？这长公主真是神女降世啊！白狼王，胜负已分，你认输了吗？殿下居然有如此气势！我北疆勇士，下一次就不是了。认输！好啊，好啊，不愧是我大赵的长公主啊！哈哈哈！绝对不可能！殷昭华一个傻子，居然赢了海东西。驾！上一场不算，上一场是你运气好。再比一把，先到南山脚下为赢。我北疆将士骑马爱去如风，大赵连一块养马地都没有，我们赢定。陛下，臣愿为国出战。这是马？这不驴子吗？列德玛多撑会儿，姑奶奶去准备飞天跑哪去了？刚才那个贱人呢？哎，女儿就是胆小，丢人现眼。皇上，长公主上一轮大挫北疆，助了我大赵的士气，但也身心俱疲，不能来现场也情有可原。这个傻子居然敢逃跑，不把本王放在眼里吗？大赵不仅算输，还要另加10座城池与2万名女子。父皇，殷昭华临阵脱逃，他有如国体啊！儿臣请旨，拉他降罪。赵国，速速签下割地赔偿书。北疆蛮子，姑奶奶在此。姐姐，你在上面做什么呀？当然是拿着太祖爷爷送我的宝贝，日行千里。哼，傻子就是傻子，真以为自己能坐风筝飞上天？自古就无人能飞天，还以为长公主有什么实力，结果还是如此痴傻。看来上一场只是巧合罢了。哼，这破玩意能上天，五柱都能上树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你这蛮子没见识，本宫不跟你计较。你管我能不能上天？谁先到南山谁就赢。皇儿啊，自古可有在风筝上腾云驾雾，日行3000里否？哼，闻所未闻。大王，这风筝连线都没有，如何能飞？怕是这傻子被大王的英明神武吓破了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差点被你这娘们给骗了，你不过是靠着运气赢了一场。想要赢我们北疆勇士，你这蛮子别废话！如果我赢了，你们北疆即刻向我们大赵俯首称臣，你敢吗？哼，口气不小。若是你能赢，本王跪下来喊你姑奶奶；若是你输了，本王把你脑袋当球踢。
好嘞，乖孙子，奶奶让你半炷香的时间，你先跑。那傻子还在原地站着，赢定了！殷昭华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难不成你想让北疆人故意赢不成？我大赵迟早要毁在女人手里。长公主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是痛快跳下来以死谢罪吧。人，把长公主拉下来定罪。昭华，快下来吧，别再胡闹了！殿下，上面危险，快下来！好，我下来了。姐姐，殿下不可！哎呦！姐姐飞起来了！姐姐飞起来了！这怎么可能？本王要到终点了，贱人你完蛋了！什么东西？蛮子，你可瞧好了，太祖爷爷留下来的宝贝，可比你的臭马强多了。是。哼！哇，姐姐胜利了！哎呀！哈哈哈哈！你们北疆人轻轻松松就被我们打败了，来！骑马比赛，赢昭华获胜。慢着，怎么，白狼王，你这是要耍赖吗？我们说的是比骑马，他用的什么怪东西？分明是作弊！我不服，这局不算。白狼王，你一而再的反悔，大赵容不得你如此肆意妄为。对付这种无赖，就是要把他打到服气。比就比，但是得加钱。父皇在此，岂容你大放厥词？如果你们北疆输了，就给我们大赵当狗。哼，那我就比摔跤。等等，前面2局都是你定的，不公平。这局我来定。你定就你定，我倒要看看你这傻子能说出什么。好，那我们就比胆量。走花，住嘴！长公主，话出口可不能反悔，我们就比胆量。居然敢和北疆王比胆量，这不是将城池双手奉上吗？傻子果然是傻子，自寻死路。我们北疆人自古便过着刀尖舔血的日子，最不缺的就是胆量。那你们等下可不要尿裤子了，就他！你这是在搞什么鬼？不是要比胆量吗？对呀，谁能从炭火上走过去，谁就胆子大。除非你的脚是铁做的，否则不可能赢得了我。你怎么还不走啊？不会是怕了吧？这么简单，那还轮得着本王上场？你上！真没用，还说北疆人胆子大，现在看起来连老鼠都不如。这，给我闭嘴！有本事你自己上去啊！陛下，臣皮糙肉厚，臣替你去。裴将军，不用，这几条小臭虫还轮不到你出手。长公主，就你这小身板，可不够这炭烧的。殷昭华不是自己说受太祖皇帝庇佑吗？还不赶快上！当着众人的面啊，好好证明一下，好扬我大赵国威啊！我不仅敢上，我还敢光着脚上。哼！磨叽什么？赶快上去啊！快上！快上！快上！我泱泱大赵，岂容尔等蛮夷张狂！给我看好了！哎呦，这都没事啊！
这怎么可能啊！这是神迹啊！赵公主真的是天降神女，否则怎么可能浴火而行啊？是啊，这也行啊！哎呀，火影昭华挟天命将士专诛宵小，尔等还不下跪领罚？这不可能！明明一点都不烫，跟挠痒痒一样。我就说你们北疆人胆小吧。在脚上抹上明矾和朱砂，便可和热，这就是科学的道理。妖术，这定是你们大赵人的妖术！我不服！明明就是你们自己胆小，没用，不要脸。你要是敢的话，你自己上去走一下。这个傻子公主都能过，本王就不信了，本王还能不服你？我来试试。缩头乌龟，你服不服？我不服。让我来帮你一把。干什么？我可是白狼王！昭华，请大家吃烤猪肉了。你服不服？我服了！啊！别忘了你的承诺。昭华，快过来，让父王看看。父皇，儿臣这么厉害，儿臣也想要一块封地。此女今后必是北疆心腹大患，此时不出，以后没有机会了。小心！哎呦！北疆蛮子，竟是小人作怪。姐姐踢得好，父皇，你看，儿臣真的可以被你相信。我能把北疆人打得落花流水。老华呀，此番你连破3局，是我大赵的大功臣呐！说吧，想要什么赏赐啊？父皇，儿臣想去平阳当藩王，守卫边疆。陛下不可，女子封王，否极司臣，荒谬绝伦呐！平阳毗邻北疆，防务繁忙，你一个女孩子家。宁昭华如今立了功，再让他留在京城，怕是威胁到我的皇储地位。不如就让他去平阳，路上找机会除掉他。父皇，宁昭华现在身怀绝技，必定能镇守边疆，不如就让他去平阳封地吧。可是，父皇，儿臣想带裴将军和昭月一块儿去。有裴将军去啊？那朕可就放心了，让裴将军暂领平阳，镇北将军一职啊！辅佐长公主，你们几个即刻启程吧。属下遵命。好，起来吧。太好了，姐姐，我们终于逃出来了。太子恐怕不会审他更凶。既来之则安之喽，大不了我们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殿下，你这一计声东击西，实在是高明。那当然，我的孙子兵法可不是白学的，想必太子殿下现在已经中计了。哇，姐姐真厉害！我自己去。停下！什么人？长公主奉命镇守平阳，还不速速放行！圣命！没有周城主的进城令牌，连只苍蝇也别想飞进去。就算你是公主又如何？来到咱们平阳，也得夹着尾巴做人。既不放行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等等！长公主，不就是那个傻子吗？傻公主不去和亲，来咱们这儿做什么？莫不是来找相好的吧？嘿嘿嘿嘿，让我看看。
大赵公主也是你们配看的。找死！收人！皇上有令，挡本宫路者，杀无赦。这傻子公主居然如此嚣张，怪不得太子殿下要命我杀了她。可惜呀，这平阳城是我周泽坤的地盘，什么事都得给我盘着。哼！我好饿，给点吃的吧，好心人，让俺做什么都行。给口饭吃吧。爷爷，救救啊！爷爷！平阳原本是最富裕的地方，如今竟然……姐姐，宫里明明有堆成山吃不完的东西，他们为什么还会饿肚子呀？朱门酒肉臭，肚有冻死鬼，这就是古代的残酷。我既然穿成了长公主，就不能见死不救。裴将军，我们将这些吃食分给那些难民吧。乡亲们，我们来给大家发粮食了。有吃的，快来，快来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拿上，谢谢，谢谢，是的了，谢谢好心人，谢谢。给，慢点，不要抢。谢谢啊！谢谢活菩萨。长公主大驾光临，周某这城主府啊，那可谓是蓬荜生辉呀。周城主客气了，这城主肥头大耳，满身罗缎，平阳如此多流民，估计与他脱不了干系。周某已经为长公主准备好了住所，长公主和诸位，请随我来吧。来，请，嘿嘿嘿，来，哎，来，请。周城主，这是何意啊？这地方如此破败，你莫不是在糊弄本公主？哎呀，殿下，您这一路上过来，想必然是看到了这满街的灾民呐。咱这平阳城实在是财政紧张，拿不出1分钱给您修缮住所了呀。你，长公主殿下，若是实在是不满意的话，也可自行另寻住所呀。周某公务繁忙，就不奉陪了啊。平阳是出了名的富庶之地，就算遭灾，库银也够买半年的粮草，怎么会遍地都是难民呢？这个周城主不简单啊！我刚进平阳城，就对我这么大的敌意，肯定是太子授意，让他给我个下马威。殿下放心，臣定为殿下扫清所有障碍。既来之，则安之，看看他们有什么后手吧。姐姐，这里好脏啊！张月不想住。殿下是金枝玉叶，怎能屈居于此？这是臣入职以来所有的饷银，购买一座很好的住宅。裴将军这是主动上交工资了。虽然我从宫中带了一些银两，但改善平阳杯水车薪，不如……那就谢谢裴将军了。昭月，姐姐想到了一个赚钱的好办法，我们走。大爷，快进来呀！这就是穿越者必去的古代青楼，我今天可要好好的见识一番。殿下，这可是烟花之地，您怎么能来这种地方呢？都好好伺候着。哟，这位爷和这位姑娘，里边请。这个青楼我买下了。陛下，臣给你的这些钱，你怎么用来逛青楼啊？陛下有我还不够吗？
醉花阴我已经买下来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你们的老板。那您就是我们的新保姆了。我可不是什么老鸨，从今天开始，这里也不再是新楼。您是要将我们都贩卖了吗？只要您能留下我，我愿意给您当牛做马。既然我买下了醉花阴，你们就都得听我的。卖身契已毁，你们可以自行离开了。若是没有银两，每人可以领1两路钱。贵人，我爹娘早就饿死了，就算没了卖身契，我也无处可去了。我也是被我爹赌输了钱才迈进青楼的，楼里的姐妹们都已经失了清白，就算离开了，也是死路一条。既然你们没有其他好活路，我买下了醉花阴，便不会不管你们。我打算在平阳城开一家女子商社，如果你们愿意用自己的双手辛劳挣钱的话，那便可以留下来。每个月我会给你们发薪俸。可是自古以来就从来没有女子从商的先例，更何况我们一群青楼女子。青楼女子又如何？罗裙可渡千层浪，云鬓能成万钧天。既然从古至今就没有女子从商的道理，那我便要捅破这条天。我要让天下众人知道，女子心细可察秋毫。商海之战中，正是需要这般演绎。可我们都不识字啊，怎么能跟男人比呢？我们女子也有自己擅长的东西啊，比如说胭脂水粉、钿合金钗，我们哪一点会比男人差呢？可这些都是些闺房之物，那又如何？我们不仅要卖闺房之物，我们更是要让天下女子知道，闺房之外自有天地。我愿意加入女子商会，我也愿意，我也愿意，我也愿意，我们都愿意。可是贵人，这里什么都没有啊！我自有办法。哎呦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哎，这是礼物，从没见过，从来没见过。少！Oh my god！ 所有女生，今天这支口纸就是你们绝对不能错过的绝美色号。我的包不是银子，做不到人人都喜欢。原价500文，现在只需10文钱。我本是鲛人族出逃的公主，无奈父皇要将我抓回东海。如果姐妹们不嫌弃，我愿意将这些东珠低价卖给姐妹们。哇，真漂亮！各位顾客，今日店里有特别活动，凡是拿刀把金蛋砍碎的，金蛋里面藏着的金额就是可以减免的钱数。来，让我们挑选一位幸运观众。谁呀？来，就是你，幸运观众。啊，我吗？没错，就是你。来，我选这个。好，这么幸运啊！这个是。哇，30文钱呀！这位顾客你太幸运了，可以直接减掉30文钱。还能而且每位顾客还可以邀请朋友再砍一刀，砍掉的金额同样算到减免的钱数里面。还有这等好事，那我再邀请朋友砍一刀，岂不是减60文？白拿粗布一匹。我砍！等等！我兄弟吃了你们醉花阴的东西之后死了。什么死了？等等！
我兄弟吃了你们醉花阴的东西之后死了。什么死了？这怎么回事啊？你说我们醉花阴的糕点有问题，你有什么证据？我兄弟吃完你们醉花阴的东西之后，这就浑身起了红疹，这没过一会儿就咽气了。果然是树大招风啊！没想到这么快就有人来碰瓷了。那么多人吃了我们醉花阴的糕点，就偏偏你的兄弟死了，你怎么证明是我们的食物有问题？我兄弟刚吃的时候也好好的，可谁知道一出你们醉花阴的门口之后，便开始犯病。一定是你们醉花阴的东西有毒。哦，我们醉花阴的门口一直有人看守。如果你的兄弟是在醉花阴门口犯病的话，一定会有人第一时间向我通报。我为什么不知道此事？那可能是我记错了，我兄弟是回家之后才犯的病，在这途中他没有吃任何东西，一定是因为你们。那你的兄弟是什么时候死的呢？是昨日上午死的。那真是可惜了，我们醉花阴是昨日下午才推出的糕点。那我就想问问，你这兄弟怎么可能是吃了我们醉花阴的食物才死的呢？因为支支吾说不出来，不会是假的吧？这长公主欺压百姓，害死了我兄弟，还死不承认呐！这长公主欺压百姓，害死了我兄弟，还死不承认呐！看他那样子，应该是真的吧？哎呀，我这肚子怎么有点不太舒服呀？这醉花阴的吃食不会真的有什么问题吧？口说无凭，你得证明你兄弟是真的死了，我才承认我们醉花阴的食物有问题。我兄弟已经死了，我能让他活过来给你作证吗？那我来先看看是真死还是假死。哎，不可，死者为大，我兄弟是横死的，怒不能避。长公主，你难道想让他死了也不得安宁吗？那你说，这也说不得，碰也碰不得，你想怎么样？只要你呀把这醉花阴给关了，再赔偿我1000两银子的安葬费，我呀就不再追究啦。1000两还真是狮子大开口，我有的是办法让你这死人活过来。来人，把我的螺蛳粉端上来，我都要看看这个人是真死还是假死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这臭什么呀？这闻一闻啊，动一动啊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活过来了！给我拿走！诈尸了！诈尸了！敢在老娘的地盘上撒野，你也不看看自己是哪根葱，滚！揍他！还不快滚！少爷，咱们能瞧。殿下，这件事怕是没有那么简单。估计是周泽坤他坐不住了，想尽办法找我们麻烦。什么情况？两个笨蛋！哎呀，就只是让你们两个去砸了迎昭皇的生意，连这点小事都办不好啊！大人，都怪那迎昭华，他用那臭汤熏的我。城主大人，城主大人，大事不好了！什么事儿？这么慌张啊？城主大人，平安城内已经3个月不曾下雨，灾情惨重，您看该怎么办？旱灾？这倒是个好机会。哼，城主大人，旱灾对我们有何好处啊？去外面散布消息，就说长公主在城里大兴妖术，才招致了平阳城这无妄灾祸，井水见底，庄稼枯死。等到时候群情激愤，再借这民意除掉长公主。老天爷啊，这可怎么活呀？那俺到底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哎呀！
大事不好啊！我今日听说，是长公主在城内大兴药法，这才招来的旱灾啊！真的吗？可是长公主是皇上派来的，那又怎样？咱们平阳城以前哪一年不是风调雨顺？自从他搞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，咱们就彻底变了天。不是他带来的灾祸，还能是谁？是啊，他坐着八抬大轿，吃香的喝辣的，咱们在这却啃观音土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是啊。走，找那个灾星算账，收了他的符。对，走，找他去，找他去，走，走，找他去，走。殿下，我们竟然赚了1万两纹银。哇，姐姐好棒！只是殿下，城内尚有许多良家女子，殿下商会为何会选择在青楼开始？我的想法呢，太过新奇，寻常女子都会被女则、女规所限制，恐怕一时难以接受。拿青楼做示范的话，如果连青楼女子都可以抛弃过去，自强自立的话，那他们也可以。裴将军，此举非一朝一夕能成，你愿意一直陪着我们吗？我会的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永远都会站在你们这边。万两纹银恐怕只能抵一时之需，但是平阳城大旱一日不尽，百姓恐怕难以过上好日子啊！长公主，长公主不好了，城里的难民将公主府包起来了。你说什么？长公主，平阳3个月不下雨，我们的庄稼全毁了，我们全家老少都快饿死了。你个妖女，害死这么多人还不够吗？还不赶紧滚出平阳！妖女，还我哥哥！滚出去！滚出去！滚出去！长公主，自您来这平阳城之后啊，这旱灾便是接踵而至。若是解决不了这旱灾，为了平阳城百姓的安宁，您恐怕得要离开了。周城主，我恐怕此次旱灾是有人想借此兴风作浪的，将脏水泼向于我。这平阳城的百姓皆是面黄肌瘦，唯有你身着华服，莫不是你？旱灾确实与长公主有关。这不是鼎鼎大名的刘半仙吗？他可是个活神仙呐，能掐会算，任何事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真的吗？那他肯定知道这旱灾该怎么写。看来这刘半仙是冲着我来的。贫道正是刘半仙，此次平阳大旱，贫道夜观天象，详推命理，以知晓缘由。刘半仙，快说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徒手生烟，这是神仙显灵啊！这是皆因这位长公主携不祥之气踏入平阳，才降下这大灾大祸呀！你这妖道，休要妖言惑众！好啊，长公主好大的威风啊，竟然敢对这手无寸铁的百姓动手啊！好啊，果然是你个灾星，赶快滚出平阳城，别再来祸害我们了！对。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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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干什么？刘半仙，你妖言惑众，这烟油只放在手中摩擦，便可产生白烟。这刘半仙不过是个沽名钓誉的假道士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假道士。贫道苦修20载，竟遭此污蔑。既然你们不相信贫道，贫道也不告诉你们解决的法子了。哼！哎，半仙留步！我隔壁家的二叔便是半仙救活的。刘半仙，我相信你。这群外来人岂有使我平阳疾苦啊！半仙，如今平阳城只有您能救我们了。对呀，刘半仙，您说说，现在到底要怎样才能救我们平阳城百姓于水深火热之中啊？如今想要平息上天之怒，没有一个办法。刘半仙，不管什么办法，只要能救大伙，咋都行。3日之后，与城郊设祭坛，献祭长公主，就上天开恩，解除旱灾。
把本宫烧死就能求雨？如此荒谬的言论，你们都能说得出口啊？哼，长公主，古有干将莫邪，以牺牲祭神剑。如今平阳民不聊生，您却只顾惜自身的安危。在您的眼里，这平阳百姓的性命只不过就是草芥吗？周城主说的对，他锦衣玉食，怎怪咱们百姓死活？对呀，烧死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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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日长公主当街放粮救济百姓，你们都忘了吗？刘拜县啊，这长公主金枝玉叶，比不过我们这些泥腿子。她不愿意献祭自身，那也是情理之中啊。您说说，现在到底还有什么办法能救这平阳城的百姓啊？罢了罢了，上天仁慈。如果长公主不愿意献祭，3日后于城郊设祭坛，祭祀3个女童，求上天开恩，解除旱灾。3日后于城郊设祭坛，祭祀3个女童，求上天开恩，解除旱灾。哎呀，这3个女童，这谁出啊？这林昭华，如今民意所向，要么苟且偷生，失去民心，要么殡葬在平阳祭台上。嘿嘿嘿，若不献祭女童，这旱灾永无消除之日，百姓之苦皆因灾星入城。用无辜女童的性命来献祭求雨，这等封建迷信，本宫绝对不允许！哼，殿下，献祭公主不可，献祭童女又不可，这好名声都让你自己给担了。这旱灾死的可是我们平阳城的百姓啊！哎呀，别磨蹭了，赶紧献祭女童求雨吧！再拖下去，我们都得完蛋。对呀，赶快按刘拜先说的办吧。本宫在此立誓，一定解除平阳之城的旱灾，无需用那残忍的手段。若是旱灾不除，本宫愿意受到任何惩罚。真的吗？是吗？不知道啊。本宫以性命担保，定会解平阳城旱灾之祸，请大家相信我一次。那殿下如此自信，我们就等上这3日。若3日之后这旱灾还是治不好，那殿下恐怕就要以自身祭上天，以平息上天的怒火了。你可愿意呀？好。裴哥哥，现在不是大旱吗？放烟花不是更热吗？殿下他自有安排，咱们再去看看。哎呀，长公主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老百姓连饭都没有吃，你还在这儿放烟花取乐，这不是胡闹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还说他能够解决旱灾，以我之看呐，他还是来捣乱的，真是可笑至极呀！我说对，在干旱时放烟花，制造浓烟上升，便可促进云中水滴凝结，形成降水。各位乡亲，莫被长公主忽悠了，赶紧把这3位童女绑上祭台，否则老天怒火难消，这旱灾永无解除之日啊！我的女儿，救救我的女儿！哼，3个赔钱货拿你们的命换整个平阳城百姓的命，也算是物尽其用了。动手！你们干什么？谁敢动他们？等等，周城主，你这是做什么？长公主携不祥之气而来，她的妹妹迎朝月说不定也携带了不祥之气，我们不如先把她的妹妹迎朝月给献祭了。我们不如先把她的妹妹迎朝月给献祭了。迎朝月可是迎兆华的亲妹妹，先把她给解决了，迎兆华也逃不掉。哼，又烧死一个公主，若陛下怪罪下来，哎呦，你们看看，这平阳城外的乱葬岗里埋了多少饿死人的尸体，现在只有将这不祥之人给祭了，上天才能放过我们。
他区区一个长公主的性命，这比得上这平阳城成千上万百姓的性命吗？我相信皇上自有定夺。烧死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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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黑哥哥，我明明什么都没有做错，他们为什么要杀我呀？别怕，哥会保护你。还不快动手！哼！周泽坤，你如此丧心病狂，自己无力治理旱灾，竟然要拿百姓妇孺孩童的命拿去抵，你简直就不是人！这妖女还敢反抗？周泽坤，你找死！黑哥哥，我害怕。哼，慢着，慢着！你们都说这旱灾是因为我而起，那我是长公主，身份比迎朝月尊贵，拿我来献祭，岂不是更可以平怒上天的怒火？迎朝华自己找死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哼！烧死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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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既然明日如此，那下官也就不多做阻挠了。来人，将长公主绑上祭神台。不用动我，我自己去。本宫想问问大家，你们都说这旱灾是因为我而起，又有谁是亲眼所见？这都是刘半仙说的。一个江湖骗子，就让你们受了蒙蔽，罔顾人伦，随意杀人。殿下难道是要蛊惑民心吗？这灾祸本就是因你而来，如今把你献祭了，也是理所当然。百姓们没有错。黑哥哥，你快救救姐姐！长公主，信我。哼！看来马上就要下雨了。唉，看看，这就是你拿命守护的百姓，看他们是如何要烧死你的。不如你跟我一起共图大业，区死了几个百姓而已，不过是我们成功路上的边角料而已。百姓愚昧无知，是因为没有人在乎他们。本宫携天命而来，为的就是他们不再受你的利用。哼，那长公主有什么遗言的话，就赶紧说吧，一会儿就没有机会了。既然周城主问本宫还有什么遗言，那本宫倒是想问一问，若是本宫今日祭祀了，明日还不下雨，又当如何？哼，那还是公主多虑了。刘半仙早就已经算好了，只要把你给祭了，上天自会降下甘霖。好，既然要祭祀求雨，那为表诚意，周城主和刘半仙是不是一起上祭台祭祀求雨啊？怎么，周城主身为地方父母官，不愿意啊？哼，哼。吉时已到，点火！快！姐姐，殿下令我按兵不动，这雨到底什么时候能下呀？下雨了！下雨了！终于下雨了！26级了，那终于下雨了！真的不可能，这只是巧合。
长公主还未献祭，便下起了雨，说明这旱灾和长公主没有关系。坏人放了我姐姐！这是因为献祭了长公主，上天才会降下如此甘霖。那现在已然下雨，便没有献祭长公主的必要了。哼，你看看这祭场上的火还烧着呢，此女不除，甘霖怎会倾盆？刘半仙，赶紧催火！天法未尽，再加柴薪！烧死他！烧死他！这是老天发怒了！周泽坤，我招来的雨，你可还满意？周泽坤，我招来的雨，你可还满意？难道这倾盆大雨真的是长公主求来的？哎呦，一定是他，一定是他施展的妖术！妖法，我就让你们看看，谁才是真正的妖道！裴将军，干什么？你骗子！原来是刘半仙在装神弄鬼，是长公主救了我们呀！是呀，刘半仙不过是个作恶多端、思想龌龊的江湖骗子，妄想献祭长公主，其罪当诛。神女显灵，是长公主救了平阳，长公主恕罪呀！恕罪呀！长公主恕罪呀！平阳春呀，本就有抵御大旱的能力，只是因为周泽坤他搜刮民脂民膏，导致百姓手中并没有余粮，这才致使平阳城损失惨重。周泽坤，你不仅强加赋税，还构建妖道，妄图杀死本公主和女童，就这些罪名，即使让你死上10遍，也难以饶恕。难怪这3年我们降了3倍的天赋，原来都进了狗官的肚子了。你竟敢诬陷朝廷命官！报仇二千，我儿子命来！周泽坤，你不仅强加赋税，而且还想妄想烧死本公主和女童，这些桩桩件件的罪条，加起来你死10遍也补偿不了。是我干的又如何？能被我利用，是你们的荣幸。你们应该感到3生有幸。都是周泽坤叫我干的，跟我没有关系啊！动手！杀得好，活该！杀得狗官！杀得好，杀得好，杀得好！杀了狗官！嬴昭华，我可是太子的人，你要敢杀我，太子殿下绝对不会放过你的！杀了狗官！杀了狗官！杀了狗官！谁敢动太子的人？我看谁敢动本太子的人啊！太子殿下！太子殿下不在京城好好待着，来我平阳城做什么？不倒是小瞧你了，原来这么多年在宫里装傻蛰伏，当初就应该让你和你的静妃娘一起吊死。原来当初是你杀了我的母妃。是姑杀的又如何？一个后宫之人，死了就死了。太子殿下敢吐露这些，就不怕不能活着走出平阳城？姑可不是你们靠区区武力就能撼动的，姑乃大赵储君，持父皇之命，代掌朝政。怎么，你是想与东宫为敌，与整个大赵为敌吗？殿下，小的是您这人，救救小的吧！小的对您忠心耿耿啊！殿下姑奉父皇之命，携平阳城主回京受审。怎么，裴将军，你是要抗旨吗？既然圣意已到，放他们走吧。我们走。
太子是吧？既然你如此在乎你的皇储之位，那我就将这位置给抢过来。太子殿下，臣办事不力，不会真的要臣回京受审吧？本次旱灾，北疆牛羊饿死大半，白狼王蠢蠢欲动。你对平阳城不妨熟悉啊。是。去吧。啊，去助白狼王一臂之力，助他攻下平阳城。这可是叛国呀！你放心吧。啊，事成之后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若是你杀了银昭华，我重重有赏。姐姐，你真的可以让天上下雨吗？姐姐又不是神仙，哪能真让天上下雨呢？我只不过是在干旱的时候放了烟花，烟花飞到空中之后，会使云朵中的水冰凝结，自然就成了雨。那姐姐是怎么知道那个道士是坏人的？那是因为……今日之事绝不能失手。若是这一次弄死了赢昭华，太子殿下必将重重有赏。那是自然，谢谢周城主提携。原来是这样，姐姐好厉害！如今周泽坤已被太子带走，但平阳城却仍是民不聊生。殿下，你有何计谋？先把周泽坤搜刮百姓的钱财还给他们，然后我们去夺兵权。太子可答应了，等我与他共享大诏，便把燕云16州割予我。还有那个银昭华，那个女人让我颜面扫地，我要让她成为我军中最下等的军妓。平阳城中的戍卒醉生梦死，军械库中的武备也早已锈蚀大半。属下愿率一队人马，不出3日，便能将赢昭华的人头呈与大王您。探子回报，北疆前锋已到30里外，3日后若开战，今年雪灾，牧草枯死，也将成不了气候。要战便战。听闻平阳城的将士们很难管教，之前周泽坤吃了多次闭门羹，看来我们很难服众啊。那就来一招杀鸡儆猴，让那些士兵看看谁才是真正值得追随之人。是。你先把衣服脱了。殿下，你我尚未成亲，这不合礼法。哎呀，殿下，这不妥。殿下，这。难色当前，冲动是魔鬼啊！殿下刚刚为何要臣脱衣服？等会儿就知道了。来，哎呀！哎呀！
是平阳城兵马总管赵成。你就是新来的公主，娘们儿不在家，好好服侍公婆，来我这演武场做什么？就是，还跟着个小白脸儿，怕不是欲求不满，来我们这儿臭男人消火的吧？疯子！就算是公主，也不能肆意对守家卫国的士兵动手。这里是军队，不是你能撒野的地方。守家卫国，带着如此一群散兵懒汉，你们也配说保卫平阳城？哼！你不过是个女儿家，能懂什么行军打仗？哼！看来赵总管对自己很有信心，那你信不信？你手下这些所谓的精兵，连我闭眼都打不过。就你这小身板，我只需轻轻一推，你就得坐在地上哭鼻子。既然你们这般轻视我们，那不如我们比试一下，说我们输了，就立刻滚出平阳城，从此不再踏入半步。哼！怎么，赵总管，你是怕了吗？我早就听闻赵将军北征蛮族威名，看来也不过是个胆小鼠辈。等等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那我也拿出点诚意。若是你赢了，我和手下弟兄任凭你调遣，誓死听令。哼！切！大叔，你可想好了，一会儿可不要哭鼻子喽。小崽子，大爷就陪你玩玩。比赛开始！赵总管，服与不服？你不过是用了下三滥的手段。若公主有胆，与我亲自比试一番，我倒要看看你是否有真才实学。比就比啊！赵总管，想比什么？此鼎重达千斤，若公主殿下能撼动此鼎，我便服你。在战场上，若是连刀都拿不起，谈何保家卫国？赵总管，神力啊！不愧是平阳城兵马总管，真厉害呀！是啊，真厉害！公主殿下，请吧。这区区千斤鼎，我只用一根手指，便可将它抬起。哎，公主殿下莫不是被太阳晒昏了头？一根手指，你以为这是绣花针呐？来人，把我的东西拿上来。这是什么鬼东西？看好了，起！哎呦，太震撼了！哇，太厉害了，举起来了！这绝对不可能！这简直是神迹呀！赵总管，服与不服？你这不过是奇淫技巧，行兵打仗光有蛮力可不行，还要懂得兵法谋略。我可是孙子兵法倒背如流，36计烂熟于心，你还能考倒我？既然赵总管提到了兵法，
那不妨考考本公主。公主既然这么有信心，那末将可就请教几个问题。第一问：若我军被困山谷，敌军前后夹击，当如何？此乃围魏救赵之事。这时可派轻骑绕到敌军之后，佯装攻其大本营。对呀，敌军回援，我军自然可以突围。第二问：若我城空虚，敌军压境，又当如何？此乃空城计。此时城门大开，偃旗息鼓，敌军深疑，自然不敢进来。若敌军主帅不受钱财所惑，该当如何？那自然是美人计。赵总管，你现在服与不服啊？公主武艺高强，谋略过人，末将说的心服口服。从前平阳城故意显露松弛之态，实则在周泽坤面前藏拙，以免被他利用。原来是这样，你起来吧。从今往后，末将愿学将士们跟随公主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如今收复了平阳城，有了自保的手段，看来是时候准备回京，夺那皇储之位了。来，我看看，来，给我介绍。这是立正，训练现在开始。殿下，这保安符轻便实用，这训练方法也十分新奇，末将真是大开眼界啊！想要打造一支精锐的良兵，还需要更多的东西。可是北疆蛮夷十分凶残，我们只有2天的时间了，难道就这样就能打败他们吗？停！你去把我的箱子搬上来。是。这自然是治蛮夷的东西。殿下，北疆将士已到城外，他们打算明日就攻城。裴将军，可知道36计？末将不知。今晚我们就火烧北疆粮草，来一招釜底抽薪。你看，我们的粮草并不充裕，明日攻城务必要速战速决，拿下平阳城。有东西烧焦了，我好像也闻到了。不好了，着火了！这什么？快，赶紧叫人救火！还不快去救火！把巡逻兵押上来！你们2个蠢货，粮草起火都未能提前察觉，让你们何用？快说，粮草为何起火？大人，这不关我们的事儿，是天降神火。这种把戏，难不成是营造好？胡说八道！给我找出放火的人，要他碎尸万段！拿下去！斩了！海东青，不用找了，你姑奶奶在天上呢。海东青，不用找了，你姑奶奶在天上呢。海东青，
没想到吧？姑奶奶，我略施小计就烧光了你的粮草。你这个妖女，竟敢坏我大事，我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！有本事就来抓我啊！就凭你这三脚猫的功夫，还想动我？来人，给我找出这个妖女！殷昭华，你等着，明天我就踏平平阳城，把你绑到城墙上示众，求人不得，求死不能！你给的平阳城布防图果然靠谱，如此迅速便可轰入城内，杀殷昭华一个措手不及。还是大王阴路，居然想到夜袭公主府，他们应该还得益于烧了我们的粮草呢。嘿，现在完全没有想到我们居然会出现在这里。走，殿下，村民们已经疏散到安全区域，可以行动。好。严昭华，你烧我粮草又如何？现在我们已经包围公主府，你插翅难逃。识相的话，赶紧交出陈主印，我还能留你个全尸。哼！殷昭华，我劝你速速投降，否则北疆铁骑踏破城池。窝囊废！北疆人给了你多少好处，让你连祖宗的基业都敢卖？按照你们中原的话，这叫识时务者为俊杰。你现在答应做我北疆军纪，便饶你一命。北疆蛮子休得猖狂！殷昭华，你莫不是疯了？居然主动打开城门邀我入府，这简直是天助我也！等等，大王，这城中只有殷昭华二人，恐怕有诈呀。这，你不是说要踏平我平阳城吗？命就在此，你不会不敢拿吧？哼！殷昭华，我北疆勇士怎么会怕你一介女流？我倒要看看能耍什么花样。今天我要让你付出代价。裴将军，看好了，这叫瓮中捉鳖。哎，快撤！白眼狼王仗着自己人数众多，却忘了现代热武器的威力。殿下，海东杰和周泽坤跑了，恐怕他们跑得了一时，也跑不了一世。况且，只剩下这一群残兵败将，成不了什么气候。是。殷昭华，本王定要让你血债血偿！王上，现在还不是意气用事的时候啊！殷昭华，你以为赢了这一局就能高枕无忧了？本王早已在平阳城内安插了人手，准备在城内下毒。殿下，当初我们就信了那妖道的话，差点害了您呢。我们真是猪油蒙了心，当初不是殿下死守城池，我们早就……诸位请起，守护大赵本就是我分内之事，大家快起来吧！谢殿下，谢殿下，谢谢殿下，谢谢殿下。皇上，派去的人已经将死老鼠投入井中，若是这长公主也一定死于那鼠疫之中，那可真是太好不过了。若此事成了，本王定将封你为北疆左使，掌管平阳城。多谢大王。传话下去，将士们把守住山上药草，到时候鼠疫横行，就算是找到了解决之法，也别想在山上拿一根回去。哎呀，好疼呀！救救孩子他爹吧！孩子他爹呀！救救他吧！哎
孩子大姐，公主，让臣来吧。我绝不能看着百姓死去受苦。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。哎呀！你救救他吧！这个情况看起来好像是鼠疫，是鼠疫。鼠疫，北疆之前盛行鼠疫，没想到传到平阳城来了。看来这不是天灾，而是人祸。殿下的意思是白狼王等人所为。看来我们有必要去一趟北疆营地。禀公主殿下，全平阳城已经有100余人高热不退，皮肤溃烂，还有有事直说嘛。小公主殿下她也染上疫病了。你说什么？赵月，姐姐，我浑身好痛。赵月，你别怕，姐姐一定会救你的。赵月，赵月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平阳城内现在鼠疫横行，需要人去北疆营地取解药，你可愿领兵前往？末将愿带兵前往敌营取药。好，那你们即刻出发。是。哼，迎朝华想要解药，得先过我们这一关。把他们手中的武器都抢过来！赵成啊，赵成，没想到今日你也能落到我的手上！哈哈哈哈哈！你个外家叛国的狗杂种！我呸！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是这么嘴硬啊？啊，周泽坤，别忘了阵势。是。哼，今天算你们运气好啊！白狼王他欣赏你们，若是你们肯归顺我们，我相信我们不仅能饶你们一命，待有朝一日平阳城攻陷的一日，我们还能封你为守城大元帅呢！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周泽坤，做你的黄粱大梦去！我赵成宁愿做战死鬼，不做叛国奴。我们平阳城的战士，行得端，坐得正，怎么可能屈服于北疆蛮夷的脚下？好啊，赵成，你冥顽不灵！兄弟们，是不是？是。大王，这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那也没必要费尽心思劝降他们了，杀了便是。哼，杀了他们！杀了他们！哎，抓住他们！走！蠢货，这点小事都做不好！皇上，息怒啊！虽然这人是让他们给跑了，不过这杀人利器不是都已经被我们给夺过来了吗？这攻下平阳城，不正是指日可待了吗？怎么了？属下无能，中了他们的埋伏，不仅没能把解药拿回来，就连公主殿下您给的枪也被他们抢走了。算了，人活着便好，解药的事情稍后再议吧。不好了，殿下，小公主的病愈发严重了，说是撑不过今晚了。你说什么？都是因为我，小公主才……殿下，臣去率兵剿灭北疆余党，
拿回解药。不，我要亲自去，我要将他白狼王千刀万剐。听说那尹兆华的妹妹也染上了鼠疫，恐怕命不久矣。尹兆华怕是躲在城里哭鼻子了吧？大王神威，这女人尹兆华怎么比得上您呢？嘿嘿嘿嘿嘿。啊！本宫在此，哭的应该是你。你怎么在这里？自然是为了取你狗命。果然胸大无脑，竟敢在我北疆营帐中口出狂言！哼，就是，我劝你啊，还是早早跪下求饶，否则我还能看在我们同样都是赵国人的份上，替你向王上求情，求他放过你一命呢。一个丧家之犬，一个卖国狗贼，还敢在陛下面前叫嚣，嘴硬！来人！别动，我的枪可不长眼。哼，这恐怕也不是什么稀罕物件。叫什么？住手！叫什么？动手！殿下，一会儿他们开火，你先走，我听候。蠢货，连保险都不知道怎么打开，还想杀人？没事，他们开不了枪。你这娘们儿，怕是吓傻了吧？嘿，叫你刚才不求饶，现在肠子都悔青了吧？啊！我尹昭华的字典里就没有后悔二字。哼，若你现在愿意交出制作火箭的法子，我还能让你做我后宫之中最下等的女奴。哼，否则你们今天就交代在这里吧。嘿，做梦！哼，给脸不要脸！既然你一心求死，那我就成全你们。别废话，要不要来比划比划，谁的枪更快？怎么，不敢？哼，笑话！我怎么会怕你这么个纯笨如猪的女人？叫什么？动手！小心！怎么回事？开枪啊！开枪！本宫制造的武器，也是你们这群北疆蛮子配用的。闭嘴！尹朝华，别以为你懂点奇技淫巧就能猖狂。北疆铁骑，北疆铁骑能从我的枪上活下来再说吧。从你们用鼠疫毒害平阳城之时，就应该想到会有今日。贱人，本王要将你！轮到你了，尹兆华，我可是太子殿下的人，太子殿下才是正统皇主。如今皇上病危，你要是杀了我，太子殿下一旦登基，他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太子殿下的人又如何？太子杀我二妹，还要送我去和亲。我不仅要杀了你，我还要进京夺嫡，我还要杀了太子。你怎么敢当？等你死了，记得在梦里告诉太子，给他托梦，我要去取他的项上人头。等你死了，记得在梦里告诉太子，给他托梦，我要取他的项上人头。海东青和周泽坤已死，现在已经再无人能威胁平阳城，快找解药。姐姐，我喝这个真的能好吗？那当然了，这可是姐姐研制的治鼠疫的良药。不好了，殿下，平阳城中的百姓们又将我们府给围起来了。什么？殿下，这件事臣去处理吧，你在这里陪着张玉就行了。不，百姓聚集必定有原因，本宫还是亲自去一趟。平阳城鼠疫已除，不知各位还有什么难处啊？
谢殿下。你们这是做什么？快起来啊！要不是殿下，我们平阳城早就被北疆蛮子给攻破了。我的娃儿得了疫症，是殿下发放的药救了我的娃儿。殿下，您解救了大汉，赶走贪官，还剿灭了北疆，治好了鼠疫，我们真的很感激您的。平阳城是本宫的封地，这些都是本宫分内之事。我们全民上书您的丰功伟绩，想必在不久之后，你就能回京了。恭喜殿下！恭喜殿下终于得偿所愿，不日便可回京。太子殿下虎视眈眈，此次进京，怕是凶险万分。属下誓死追随殿下，绝不让太子有机会伤害殿下和小公主。我自是相信裴将军的能力，但是这入了京，你毕竟不能时时的跟随我们吧？那不如你做我的驸马，贴身的保护我。殿下，你说什么？裴将军，你愿不愿意做我的驸马？长公主千金之躯，属下不敢。是因为我不够漂亮吗？不是，是属下不配。属下只有远远的看着长公主，就知足了。说来说去，还是不愿意做我的驸马。那我随便找个男模算了。不可以。这也不可以，那也不可以。裴将军是在恃宠而骄吗？属下愿意做长公主的驸马。188块腹肌，纯情少男 ，get。报！平阳传来急报，长公主不仅恢复了神智，还剿灭了北疆白狼王，治好了鼠疫。这怎么可能？不愧是朕的女儿。传旨，宣长公主即刻回京。是。皇儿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嬴政华要回京了。父皇还说他有这大事之才，我看他分明就是想抢我皇储之位。这可怎么办？嬴兆华已经知晓我们害死他的母妃，若他得势，我们就都完了。那我便要了他的命。我终于回来了，太子，新仇旧恨，是时候该好好算一算了。儿臣参见父皇。赵华，快起来！此次救翻平阳可还顺利啊？儿臣信不辱命，平阳城城主周泽坤叛国，已被儿臣击杀。白狼王也已经毙命，北疆不足为惧。这次得胜，想要什么赏赐啊？儿臣想像太子殿下一样，入朝听政，为父王分忧。父皇，此事不妥，女子多不通文墨，怎能入朝参政呢？不如我们先看看嬴昭华的文学天赋如何，再做定夺。陛下，长公主痴傻多年，想必诗词歌赋一窍不通。若是上朝听政，岂不是让天下人耻笑我大赵重臣都是草包？赵华，你觉得呢？太子殿下既然提出了这样的要求，儿臣自然愿意。果然还是没长脑子，父皇可不会信赖一个傻子。说到文采，总不过是琴棋书画，不如咱们俩就比一比诗词和绘画，如何？好啊！希望等会儿被唐诗宋词碾压的时候，你还能笑得出来。可是不公平！你又闹什么幺蛾子啊？莫不是不敢比了？父皇，
说是儿臣输了，那也就是父皇因与儿臣入朝听政之事就此作罢。可若儿臣赢了呢？皇儿的诗词可是冠绝大赵，你口出狂言，也不怕闪了腰？那说是太子殿下输了，是不是也应该拿出一点诚意出来？哈哈哈哈哈！我怎么可能输？不过看在你如此执着的份上，不便也拿出些诚意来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太子掌管户部，一年怕是能捞不少油水。昭华想要户部半数的掌事权，如果你输了，就将权力移交给我，如何？林昭华，你好大的胃口啊！你也不怕撑死自己？朕允了。太子殿下，不会是舍不得，不敢了吧？你行了，就让母后出题，咱们俩以此题目各作诗一首，由父皇评判，如何？好，那就别怪我出皇儿擅长的题目了。嬴兆华，这一局你输定了。你们既然已经做好准备，那本宫就开始出题了。好，母后尽管出题。那就以聚会为题，写诗一首。吾最擅长以风花雪月作诗，你要是这会儿害怕，就退出还来得及，免得输得太难看。这么简单的题目，何须卖弄啊？我随便写一写，就比太子殿下胜过千倍万倍。太子殿下还是好好想一想，万一一会儿输了，你才子的招牌可就留不住了。你也就现在想着呢。少废话，来吧。诗词比试，现在开始。敢和我比诗词，你输定了。太子，诗可成了。父皇请看，这可是我早就命朝中数位大儒耗尽心血写成的诗稿。嬴昭华，就凭你也想比过我？好诗，好诗啊！多谢父皇称赞。太子殿下精彩绝艳，赵华怕再也写不出比这更好的诗了。确实如此好诗，寻遍大赵，便也找不出第二首了。看来这次比赛，太子获胜。父皇，你还没看儿臣写的呢，怎么能做定论呢？哼，就你那个破诗，就别呈上去让父皇看了，免得污了父皇的眼。儿臣写的诗比太子殿下好千倍万倍。好，那快给朕呈上来呀！哎，嬴昭华，你自己看一看，父皇都被你的烂诗恶心的说不出话了。看来你入朝听政的事算是泡汤了。井底之蛙等着哭吧。朕从未见过如此好的诗啊！朕从未见过如此好的诗啊！这怎么可能？陛下，你就不必给嬴兆华留面子了。他一介女流，写出来的诗怕也只是闺房之事，上不得台面。原来如此啊！父皇，我知道您平时疼昭华，但是事关朝廷重视，还是要以公正为主啊。妙啊，好啊！他写的什么东西？哈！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朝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这等磅礴的诗赋，怎么可能出自一个女流之手啊？这可是诗仙李白的《将进酒》，你们再练上800年，也难望其项背。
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此事浑然天成，竟然没有半点雕琢痕迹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呼儿将出换美酒，与尔同销万古愁。哎呀，好，朝华这是诗词歌会，样样精通啊，不愧是我的好女儿啊！此次诗词大会，朝华获胜。父王，儿臣不服。你的诗词离赵儿差着100倍，你有什么不服的？儿臣觉得他的诗不是他亲自写的。他从未展现过诗词天赋，如今一鸣惊人，这都是蹊跷啊！太子殿下这是觉得要输了，现在就开始随意攀友了吗？看来太子殿下的肚子也没什么气量。你少得意！你肯定是提前准备好的诗稿，要不然我们再比一场。你都已经输了，我为什么要和你再比一场啊？如果你再赢了，我就把户部的所有掌控权全部交于你。你可敢与我再比一场？陛下，一首诗可能是凑巧，不如再给太子殿下一次机会吧。那便再比一场。我坐拥唐诗宋词3000首，等着瞧。既然太子殿下如此有诚意，那我们就再比一场。好，这次母后先出题，我们2人立即抢答，谁答得准答得好，便算谁赢，如何？放马过来。母后，开始吧。那就以花为题。接天莲叶无穷碧，映日荷花别样红。如此好诗，100年难得一见。太子殿下还要继续吗？继续。以雪。忽如一夜春风来，千树万树离开。你继续。一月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不可能！我怎么可能输给一个傻子？不可能！我怎么可能输给这个傻子？够了！你现在还有半点身为太子的风范吗？简直是给我大赵丢脸！父皇，我赵华，你是何时精通诗词的？回禀父皇，儿臣到平阳城的时候，梦见了一个老神仙，跟老神仙学习的。自此之后，儿臣便能出口成诗了。你本身身怀天命，这倒也不奇怪。父皇，那户部的掌事权？父皇，刚才的赌注只做儿戏，千万不能作数啊！怎么，太子哥哥是打算说话不算数吗？赵华，大赵毕竟没有以女子从政的先例，你这……没错，你只是一介女子而已，怎么可能管你的好户部嘛？我战北疆灭蜀夷，有什么比不过你们男子的？我看你就是嘴厉害而已。闭嘴！愿赌服输。从今日起，户部就由昭华掌管。谢父皇。赢昭华居然让你赢了一局，不过下一场可是我的拿手戏，你毫无胜算。父皇，昭华虽然胜了诗词，但是还有绘画为比啊。如果绘画输了，他一样不能入朝参政，所以户部也自然不能由他接管。确实如此。昭华，你觉得呢？父皇，儿臣的字谱里就没有“半途而废”4个字。好啊，不愧是朕的好女儿。赢昭华，我不信你这次还能有这么好的运气。皇儿贵为皇储，丹青习得大家，你就是输了也不冤枉。皇后，胜负未定，你这好话说的是不是有点太早了呀？那便开始吧。太子殿下，你先别急。刚刚诗词有筹码，那绘画是不是也应该？你还想要什么？太子权倾朝野，一靠户部敛财，二靠兵部掌权。若我将兵部再调来，
相当于断了太子的左膀右臂。父皇，儿臣不敢说，儿臣就算说了，太子殿下也不会同意的。你说便是了，我不是什么小气之人。我想要兵部的掌事权。殷昭华掌握了兵部，就相当于掌握了大赵的兵马命脉。你好大的胆子啊！我就说吧，太子哥哥他不会同意的。你，太子殿下不是说自己不是小气之人吗？还是太子殿下怕自己输啊？我自然不会输。那既然太子殿下不会输，那答应了又何妨？总不至于真的让我拿走了兵部的掌事权吧？兵部比户部重要100倍，不可能轻易许诺给你。那太子殿下想要如何呢？若是你输了，你就听姑的旨意，嫁与人结婚生子，如何？等你输了，我要将你嫁给宫中的老太监做姘头。嫁人生子，天下女子理应如此。哪有女子妄议朝政的？简直是乱了纲常。说我答应太子殿下，那太子殿下是不是也会答应我呢？自然，姑也不是什么出尔反尔之人。好，我答应。好，那话的内容就由你来定吧，省得回头输了说我欺负你。好，那么就以1炷香的时间画面前这座宫殿。这1炷香之内，谁画的最像，谁就赢，怎么样？如此简单，简直是辱没姑的才华。哼，让你看看你的才华在科技面前是怎么被碾成渣渣的。哦，赵华，你为何还不动笔呀？赵华怕是知道败局已定，不敢动笔了吧？父皇，有1炷香的时间呢，等太子殿下画的差不多了，我再画，不然我怕他有心理压力。香已燃去一半，再不动笔，你连画画的机会都没有了。赵华，若你无法绘画，认输便是了。父皇，放心吧。哼，这一场姑赢定了。尹昭华，你就乖乖去给老太监暖床吧。赵华既然未曾动笔，此次绘画比赛，太子胜。哎，父皇，等等，我现在要开始作画了。你这是做甚？1、2、3，茄子。哎呦，赵华，刚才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话剧所散发出来的神力啊！你看，我这已经做好画了。胡说八道！你画的画在哪了？这，哼，满嘴谎言，分明就是一张白纸，你有什么好得意的？甩一甩就好了。赵华，就算是不会画，也不能故弄玄虚，诓骗我们呀。香已燃尽，赵华，你既然未曾作画，此次比赛……等等，你们看，我明明已经画完了呀！这怎么可能？这画和宫殿的场景一模一样。
在如此小的空间之内画出这么精致的画，这可比太子你的强上100倍、1000倍了。哎，这怎么可能啊！我怎么可能输给一个傻子？太子殿下说我是傻子，那岂不是连傻子都不如喽？一定是使了手段了。够了！这画确实是当场作画，大家都有目共睹，你不要再执迷不悟了。现在户部和兵部的掌事权也该移交到我手上了吧？太子殿下，父皇，赵华一介女流，她住嘴！是你自己输给赵华的，你忘了为父教你的为君之道了吗？啊！这件事儿就这么定了。完了，都完了。谢父皇。皇儿，真的要如此吗？那可是你的父皇啊！哼，父皇，既然你执意重用银昭华，那就别怪儿臣不客气了。参见父皇。啊，平身吧。儿臣听闻父皇今日身体不适，儿臣特意从宫外寻得一味神药，希望能替父皇分忧。此乃九转续命丹，乃是有千年灵芝与天山雪莲。最近朕服用参汤都不见效，这丹药就……儿臣愿先替父皇施药。不必，既然你一片笑歇，朕便收下了。那儿臣先行告退。去吧。父皇且慢！啊！父皇且慢！赵华，怎么了？父皇，这丹药有毒，这丹药中有官桂和食指的成分，两者若是单独服用，便可对身体有益；可若是两者一起服用，便会产生毒性。若是父皇服下它，便会无力回天啊！哎呀，这个畜生！朕对太子这么信任，他居然敢谋害朕！去把太子给我叫过来，我要亲自审问他。父皇，先不要着急。若是此时去责问太子，他定会将责任推到手下人手上，还会打草惊蛇。那朕该怎么办呢？不如……太子殿下，有消息了吗？皇上已病入膏肓，过不了几日就要驾崩了。太好了！招募士兵，前往太极殿，逼宫。你胆敢坐在龙椅上，是想谋朝篡位吗？那又怎样？等朕先送父皇归天，再把你们全杀了。你要杀了谁啊？父皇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不是已经……我已经吃了你的毒药，病天了是吗？来人，把太子拿下！我看谁敢！从以前你就最喜欢银昭华母女，我好不容易弄死了静妃，银昭华也傻了，她怎么就突然立了功？你说什么？他们母女二人是你害的？没错，明明我是嫡长子，凭什么你非喜欢这个贱货？我就是要把你杀了，我先弄死你，再弄死他，然后稳稳当当的坐上这皇帝之位。你这是大逆不道！那又怎样啊？现在这整个皇宫的禁卫军全被我一手掌控，今天这皇位，你退也得退，你不退也得退。宫中
的禁卫军已经全部伏诛，我早就识破了你的诡计，束手就擒吧！父皇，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你饶了儿臣吧。叶昭华，你这个贱人，我就算死，也要拉你一起。小心！裴长风，裴长风，裴长风，殿下，你没事就好。属下说过，要誓死保护你的安全。你不要说话了，太医马上就来了。我可能不能做你的驸马了。属下要是死了，一定要找一个爱你的人。你要是死了，我就再也不当驸马了。裴长风，裴长风，太医。不行，太医怎么还没有消息？本宫得亲自去看看。殿下，你说过要收我做驸马，可还算数？自然作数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朕临御天下，夙夜勤民。今观长公主嬴昭华怀经纶之志，秉社稷之诚，其才其德，朝朝如日月。喜周礼云：立嫡以长，钦此。